足困难的。我不会落啊，来，恁落。特派员的伫倒，咱今仔日是有遮济特派员，还是敢若有一个尔？即马真侪少年家无爱食麻蚁，所以即届我们来委托你帮忙推广麻蚁。你经来经遮久啊，啊，经迄是错错错嘛。哎呀，我拢稳定几把波才经安尼。经安尼尔呀。大家的朋友，阮是公视台语台的节目，阮即马咧做迄台中麻蚁的创意料理的4家活动。哦，我要考出来啊！这是我做的。我无人投这，拜托一个投这好不好？这不是公平。今仔日敢若我一个人尔，啊，别人来。任务卡，请甲特派员伫丰乐公园娘梯仔附近藏好，6分钟内唔好予人掠去，就会使得到另外奖励。6分钟，所以我是爱伫这边甲今仔日的特派员。敢真正有人啦！特派员的伫倒？这是牛头马面了。咱今仔日是有遮济特派员，还是敢若有一个尔？你敢若看起来，哎呦，会叮当会叮当，其他拢袂叮当。这是有你准备的啦。哦，我的家私就对啊。啊，请问你是？原来是你哦！我自细汉看到大汉呢。你看。差不多高中2年3年的时阵，开始看你的电影，佮听你唱歌，大名星，大名星。啊，今仔日要来甲咱斗相共就对啊。对。哦，安尼咱等下是要创啥？咱等一个要来算一个贴名牌。贴名牌。贴名牌。会比赛的对。对。做咱爱比就好。爱比就好。啊，若是去用掠着就无要紧，咱两个人安尼打。安尼打嘞。啊，莫互因掠就好啊。这招袂歹哦。嘿啊，因为迄规则敢若有讲，莫互伊名牌去用贴。6分钟啊。6分钟啊。好。到啊！你台咩车？哎呀，啊毛毛刚伫迄车顶。无人？伊甲我放喺遮创啊啦！这个毋是阮的车。这张啥？个任务卡？毋是啊，阮就减一个人啊。那呢？袂当上班啊？是阮两个哦。好来。车伫6分钟去丰乐公园，找即摆总公司派来特派员甲饲毛某，若找到会得到特别奖励，就要安怎找？去内底找哦，要找到特派员甲饲毛某。我了你若是个，你看呀，拢动物呢。开始。啊，不是，还不是啊，那是。啊，GoPro走去啊！伊拢唔是，迄查某拢唔是，伊嘛唔是。来拆开无？拆开。唔是啦，拢唔是，我甲你讲，这三个拢唔
唔是，你确定？有查某诶，敢是迄只？看伊个鞋啊，看伊个鞋啊，敢是？迄毋是，我感觉迄毋是。我甲你讲，伊伫遐你行去拢唔是啦，因一定比诶，应该找无的所在是毋是？找无的所在。闭伫咧边啊！有八只，有八只，我把这找一只鸟啊！我看过鸟啊！你脸啊！你有鸟，是只鸟啊！你无你啊！可以聊鸟啊！你就是你！你买走！那是都在。你抓到啊？唔是，你拄才甲我叫出来啦！安尼。唔是，你看，你唔是啦，是，你莫甲抓啦。嘛唔是，你是安怎？你想白哦？你想白笑？怎么的呢？你搞起来，不要紧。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开始吼，就安尼啦。不是不是气死啦！不是下底，你莫挣扎你安尼嘛是输啊。够解。你看，哦，对啊，这后边去食，去食蕉啊，给，蕉，食蕉啊！你搞起来！你个蕉！你每趟呢？身材够好的啊！啊袂啦！技能上，时间到我要笑，我跟你讲，我要笑，别个所在哦。想要看哦。你打跳，你就当的啦！无跳掉无算命哦。真的？爱跳哦。等起来，你再起来，你已经赢。是翻译成是当天是空的第时间的。对，我要为你倒起空的。你来翻译成了。对啊。我哪会使互迄先辈遐忝哈？这是先辈，嘿啊，你是翻译成，你叫伊倒遐，我差一点仔来笑落，你安尼敢对？其实是我理解了你无？我有笑吗？有啦。我敢有笑？回放。大家都想要看哦。大家笑的拢是伊哦。我哪有笑？你拄仔伫遐乱笑。我拄则是用天看嘛遐地的哦。欢迎，我来底派完。大家好，底派完。辛苦。所以这是啥？赢了获胜。屁啦！无公平，我无爱录啊。我无爱录啊。我无爱录啊，来，恁录。恁甲伊录。喂。安尼就走啊。对啦。佳佳啥？若拄着无想要做的工课，会使指明其中一个人，甲工课交互对方做，一张会敢若会当用一摆。所以，若是咱有无想要做的物件，就会当交互因用这张牌啊。是安尼嘛？看咱这2天会拄到什么代志。啊，若是咱无想要做到，都互因做。牌啊，摕过。水啦。安尼轻松啊！你啊，袂歹的物件。无意无事啦，无意无事啦。我去的是市网膜，伊甲我甲吴三姐是团队嘛，结果伊讲斗甲迄个范哥斗饲，安尼阮根本就无赢的可能啦，实在是足无公平。无，这个比赛一点仔拢袂无公平。一开始我是感觉这比赛对阮无公平，因要发现我感觉真简单，也毋过咱就是莫互伊拆掉咱的名牌就好啊。所以一开始我本底佫想讲，若是阮输去。我搁要来抗议是，这个游戏无公平，对阮无公平。切恁去啦！安尼，听到啦！哎呦！要爆炸！先来走了。你摆啊好啊，我去摕啊！你摕啊，我摆啊好啊，来，是不是？我甲你斗
是无想要摕迄，你把我摕出来，你把我摕出来，你把我摕出来，白啊，来白，你白我帮你摕，我帮你倒摕。钓虾啦！你是不是要忝啊？食肉粽变满意，讲甲大家朋友都好，真久无见咯。即届有时红灯的农村要来介绍任务，点位活动设计了真趣味。不过咱中有到一个重点，就是食肉粽会满意。即马真侪少年家无爱食满意，所以即届我们来委托你帮忙推广满意。为着要互你了解到底什么是满意，即马请你去满意餐找一个做餐人来了解一下。爱去满意餐，蛮满意。很简单。来，阮先看卖这内底有啥物好不好？我这就辛苦啊！我想要看。泡早卖食忝，好吗？我会当体谅因的心情啦，拄则安尼去互变，对无？真是吼。所以可能。阿爸啦，行，我摕好唔好？来，吹点气啦。无我都囥后道上，阮敢有位，讲位，会使哦。更后道。哎安全多，对。还要去倒？来去满意餐，满意餐，找满意。够啊！一般的菜嘛唔是。嘿啊。倒一个是满意啊。我满意对啊。我唔知啊，都是。我无咧。我无食过嘛，无看过。对啊。这是无龟。来，这不是无龟啦，这树咧，这不是啦。这是无龟树啊，唔是。唔是啦。不是。多少？这拢田啊。倒位是满意啊。无满意。你拄仔讲有木龟啊？木龟，这不是木龟。这不是无龟啦。亲像木龟的叶啊。有啊，什么有啊？无龟叶啊，更较大啦。哎，无啦，应该唔是阮四个人来遮吧？四王魔。哎，迄边啊，迄边啊，有一个人啊。哪烧的？嘿啦，你丢。你丢啦。啦。哎，等一下啦，恁龟咧无退啦。哦，嘿，龟咧重要诶。哎呀，拍个变。无要热死啊！哎哒。四王魔。来，哎，我来叫啦。你甲咱叫啦。来，你叫啦。紧过。你看起来甲里长无啥像呢。无啥像。因为里长指派我来啦。我是林长啦，南屯里的林长。这是林长吼。是。哦，林长你好。你好。今仔日咱要该看这是满意餐。是。倒一个是满意啊。满意啊。我无看过呢。好，我先甲恁介绍一下。好。哦，这是满意。哦，这就是满意。嘿，这是即马南屯吼新改良的甜糜。甜哦，嘿，有咸的哦。咸的是无，但是有改良甲真好食。嘿，咱真正的是黄麻，较早较咸，啊，就是迄心尾啊要淡掉，拍爽，啊，就煮来食。啊，煮来食，但是迄个黄麻吼，较苦，是歹食。歹食。哦，恁拢感觉歹食就对了。我大家拢讲歹食。哦，大家拢讲歹食，毋是干恁俩。啊，咱较早的黄麻的用途就是讲要做麻地，哦，啊，就做麻酥，啊，过来就是伊个皮，就是抽丝做精致麻纱的布料。哦，原来做布料啦。嘿，迄是工业用的。啊，满意敢只台中才看有呢。台中部才看有着，中部才有呢。哦，中部才有。是。因为我较早伫咧台中外栋的区，差不多拢伫较南边迄边啦，所以我一开始是真正完全无听过满意，而且我一开始听到满意的时阵，我继续讲伊是敢若番薯啊，是蚵仔迄种感觉的物件，就是一粒一粒安尼。啊，尾也知影讲原来满意是叶啊，要食伊的叶啊，我就感觉哎呦，这是完全无熟悉过的物件。安尼林长，咱今仔日是爱办嘛？咱吼廖大哥吼，廖大哥是咱遮的前的厂长，啊，伊叫伊甲咱解说讲，
要挂安怎迄落你甲解说。哦，用挂哦。要挂就是讲，即摆像啊，即摆拄好挂，你知道，伤过悬就歹食，伤过老吼，嘿，这啦，甲煮出来就歹食啦。煮出来煮出来就歹食，这有煮是这开花，哦，这开花结籽哦，啊咧啊未开花就算较好食咯。所以爱办迄无结籽的嘿，对。对。所以咱是挂，爱找无结籽。挂还是挂只，拢挂只咧。哇！挂起来，袂使挂伤大，挂伤大会死去。留一个30公分啊，就困难的感觉呢。歹势，丢，你拄则讲，伊是挂伤下骹会死去。嘿，对。啊，毋过阮袂晓控制呢。阮惊甲伊全部拢差不多爱偌悬。啊，这个差不多30公分。 30公分。哦，安尼我讲了有准啊，30公分啊，差不多30公分。爱留30公分安尼挂。爱挂无籽的，是毋是？哈，无籽，挂无籽的，都有要无无啦，你就像安尼，像这安尼吼，像这有法子啊，迄就较慢哦，这籽啦，有籽就较苦就对。嘿，有较好，对。来，倒来吃，倒来啦。哦，多谢。来，30公分啊，差不多30公分，差40公分左右，才有才较食。对这边就对。有的啦。好，对，较出来，哎，出来了，哦对。哦，成功。安尼娃，好来，你要吃安尼，好，吃到安尼。我看，我吃这久有过，吃到。对，咱这速度若是要挂几百，哦，成功。爱一礼拜哦。一礼拜之后我都挂了。哦，对。哦，骹手才好。老师，我想要挂别位的。然后你挂别位是来，看要挂大一位。哎，这有籽呢，加籽就卖挂，籽卖挂。哦，籽卖挂。安尼哦。哎，对，哦，安尼出师啊。哦，水哦。哎呦，老师，我甲你问一下，我袂开心。这个麻蚁吼，是这个季节才有吗？这夏天。热天啊。热天的才有。夏天，这个才有3月，到才有那个8月、9月，哦，8月、9月。对。丢安尼敢袂使？会使哦。丢，我甲你问一下，伊这较粗，啊，我这较幼，都一个较好食。嘿，毋是，咱是咧食叶啊啦，咱无食我要食叶啊。我是食叶啊，嘿，咱是食这爱安尼爱洗这。哦，是这。这高工对。对，等来讲我。就这手工晓。全部拢爱手工哦。这我加工。只有2卡人爱地碗哦。哈？2卡？这不是阮体阳小挂者吗？你爱数量爱用够哦。啊，林长，我甲你问一下，都是这麻蚁拄食迄丢讲爱甲洗，爱处理，是安怎遮麻烦？搁要食麻蚁？爱好食就是安尼啊。这就是爱耐心啦哈。因为这叶啊先来爱洗，因为这叶啊这中间有一个硬骨哈，硬骨，咱食的时阵的口感会无好，这无好食，啊就是爱这嫩叶，较苦啦，哦，嘿，啊搁这丁丁，啊就爱这幼叶啊粘起来，哦，这样会做干哇，真正是就麻烦呢。这款是特种的植物哈，而且营养真好，营养哟，啊咱食会变水哟，哎呦，会变管啊，会变管，变管哦，变管我是唔知啦，有够营养啦，哦有营养，对身体好啦，对身体好，来，但是就是这个高工爱经这个幼叶起来。哦，啊，无要紧，大家耐心，这训练大家耐心。我来训练耐心。好，训练咯，爱训练咯，好，训练耐心。对麻蚁这物件，为电视有看过，人介绍过，啊有人咧食安尼，啊毋捌亲目睭去看过，还是用手甲摸，拢无。挂迄麻蚁迄当时，我就是看到迄刀啊，迄刀拢细身，足无力啦。对，我就讲啊这摕来挂，敢有法度？啊结果佫真轻松就挂起来，嘛免讲足出力的，就会使挂起来。真好耍啦！你的技术挺好的。好水哦！
过来到这个什么真所在？熟悉的所在，你有来过哦？日头馆、生活馆。过来到这。哦，欢迎你搁转来讲南屯吼，南屯是一个好所在对无？是啊，他拄仔去看这，哪会无看到你？哦，这个这是区长的吼，区长管辖范围就对啊。区长，哎，这届这是吼，我特别委托您吼，帮阮南屯推广这个麻椅，这个好实在哦。我有一个问题，这区长甲里长敢若生了有成吼？要成安尼呢？你看咧，应该唔是兄弟哟。体管无啥共哦。这是我的弟弟，哈哈，我的亲弟弟，哦。啊有成无？有成无？有啊，拢缘投。啊，阮即摆挂好，这边创。即摆开始来爱金麻椅，金麻椅，个软麻椅。啊，我伫遐看啊，这叶啊，这叶啊，你甲对遮甲小可动者，用针甲小可动者，啊，就甲扭起来，嘿，这个，啊，你遐两个甲合起来啊，合起来，啊，对这个，对这边呀，嘿，啊甲安尼，哦，嘿，啊，你甲扭下，伊就起来。诶，安尼，等下我紧啊，等下烂嘛是会扭去啊。嘿，我真搞，我经较较好。哎，算好哟。系啊，这三支啊拢出来。你长啊，这有够高工的。有够高工的吼，嘿啊，啊毋过伊是一个真好食嘿。哦，退会哦。泡茶啦，有茶包啦。麻芋够啥？汤啊，讲有啥？麻椅月饼有啦。哦，月饼啊。嘿啦，啊，佮有迄，系啊，一种迄糕啊，嘛是做麻椅。今仔伫咧讲这，我想无是啥物味的。我嘛唔知，等下食。无法度想。无法度想。因为我唔知影讲迄是甜的还是咸的。区长，有。我是讲好奇，讲顶届来的时阵是拄着李长，啊，即届你搁委托，啊，即摆是要甲阮委托啥？哦，即马少年辈甲囡仔吼，看到这甘苦吼，啊，爱搁做再搞工着。恁已经来经遮久啊，啊，来经迄是做。系啊，我拢阮经几把步才经安尼。经安尼尔啊。所以我就是讲吼，要照恁的力量吼，去甲介绍一下吼，推广这少年辈知啦。就是无希望遮的物件消失就对啊。对啊，所以要拜托恁啦。好。我即摆刷落来，爱开始烂哦，烂，等你先加，哦，安尼，先加哎，看卖，经无好势。哎，掺偌济？那安尼，阮这吼，就爱全部放伫遮，嘿嘿。好啊，安尼好啊，一束就好啊。哎，哎，亲像洗衫呢，嘿啊，洗衫。亲像洗衫。哦。爱洗几届啊？这个有一个形造出来。形这形造出来。哦，范哥你足暖的哦，哈。哎呦，哈。这个裤洗袂歹哦。哎，有迄气力安尼。哎。范哥，这个姐姐说爱像你遐咧有啦，我来讲，爱较大啦，爱较大啦，不是，我来讲，伊是安怎？你摸这，你摸看卖。哦哟，你莫怪啊！安尼好，是哦，爱紧紧甲摸紧。我咧感觉怪怪啊，怪怪。这有迄安尼开力无？有啦。一团。你福利袂歹。那我福利袂歹，我就要 Q 福利，你唔知？无，来我你。啊，甲集中啊，安尼甲弄。我来试看卖。你讲安尼洗是毋是？就了洗衫共款。安尼啊？对。哦。哎，这感觉怪怪的呢。感觉咧摸啥？嘿，暖安尼。对啊。我用身体
力量，安尼，体力量，敢袂使？诶，不过你会足忝的。哎，拄则我有甲我爸爸问一下，安那？因为我爸爸是台中人，嘿，伊讲伊细个时阵有食过麻蚁，哦，啊，也毋过是伫咧换工的时阵，你知影啥物是换工？食点心的时阵哦。嘿，食点心的时阵，伊阿嬷会准备点心去餐内底，互大家食安尼。嘿，啊，这有较现代的做法无？有啊，咱就用洗衫袋啊，甲底起来啊，烂安尼较敢会使用洗衫机？洗衫机。诶，洗衫袋啊，放咧洗衫机内底安尼。无，嘛是爱用手工。你那会无洗衫袋啊？系啊，系啊。咱哪会无洗衫袋啊？啊，都回来那会无用，系啊。系啊。内底无用。哎，来用啊！系啊。你试看买啦。洗衫袋啊，那个落去内底。落起来。哦，一定有淡薄仔收啊。嘿，啊，我这个也卖了，这个出价名，也卖了。哎，范哥，一共你遐无说这。哦，你的马手嘞，还是要烫无啦无啦，我是重看不重用的。好，我来。哦，好，来，要安尼用哈，好。哦，厉害，自己食无啊？好看啦，姐姐，看伊两个，足好看的。你看无？有破啊呢？哇！我拄则用的时阵就已经安尼啊。伊当时就交我边，紧好水，啊紧水紧烂，啊紧好水甲伊烤汁吼，甲用掉安尼。这是好的，这是无爱哦。嘿，无爱。咱要内底的物件呢？哦，我是想讲爱这食咧。啊，无啦，这袂用吃。哦，这袂用食。口嘿。咱甲倒掉，啊搁换新的。倒掉吼，换新水。我来处理。哎，若是阮会当甲迄麻蚁，甲宣传甲变做京都抹茶安尼，都足侪人要爱，都要爱食。伊有迄个牵手变粉，嘿啊，啊，就用当规年度啊，你就因为这短期啊。嘿啊，毛毛啊，你看起来是毋是无力？是毋是无力？有啦，也够有力。拄则迄张啥物我就废迄张，你即马会使用哦。我感觉后壁有。我就有啦，我甲你讲。无，你即马摕出来，你紧。你摕出来。就废。我会使甲你斗相共。袂要紧。好。不丢。啊，你少年时阵嘛就阮安尼咧，安尼烂吗？像这少年安尼啊。系啊。我足够看，足够看，足够会晓食。拢是用看的。啊，但是我袂晓做。袂晓做呀？啊，你要试看卖无？来啊！这机会。这委托人吼，去互受委托的人吼，反委托吼，反委托，来，我虽然是毋捌攞过麻蚁，但是我逐工咧洗衫。好红，你是好红。手势哦，专业的啦。标准啊！标准，会使啦，差不多啊。差不多啊。嘿，迄真够工呢，你看，咱摕转来，啊，搁爱挽叶啊。我爱甲迄叶仔甲烂，就出来烂，甲伊迄黏黏的汁，拢甲烂出来了后，我爱呛水，搁继续烂，搁呛水，安尼做3、4摆，所以这工真正是足够工的啦，对吧？开足侪时间。哦，咱要来煮麻蚁啊！好，咱先甲番薯砍落。放番薯，全部拢对，咱对边啊切落去。哇，赞啦！嘿啊，啊，这好滚10分钟，才来放麻蚁。啊，区长，即马这麻蚁伫咧南屯，你以外伫咧台中其他区敢看会着？加减也有啦，不过真少啦。我拄则听迄姐讲，伫咧市场迄麻蚁足抢手诶，大家拢要买。买到12点拢卖了啊！对，要爱较早咧。较早。爱较早去买啊，无一下卖了。一下都卖了。啊，讲市场有足侪人讲，拢是因为麻蚁无遮济嘛，啊，伊搁加一点仔什物
应菜，唔是应菜。参应菜，哎参应菜，两参应菜，嘿。啊，不过阮这是100%拢无啊。因为这做搞工的啊，看起来嘛，你冇见过做搞工。番薯叶啊，迄种感觉。甲番薯叶啊，这个油啊差不多啦。这个配合是上古早就是安尼尔啦。啊，配合当然就有演变讲有掺鱼煲啦。啊，阮今仔会无鱼煲啊？今仔是食上古早的。啊，哎，对对对。蛋白质较钙质哦。鱼煲好啊，10分钟来啊。好，来，再来要菜。来，炒这哦，麻薏，嘿，小尾，来我食看你去内底。哦，遐济哦。哎，对，哎，吃掉了。哎，这就免看挂，这免看挂。哎，看挂较会乌凹啦。哦，系啊，都乌去对不对？咱这麻薏嘛是爱辣辣的，紧煮啊紧辣，无伊个角度吼有迄香啊，嘿，啊你若无来伊会掉底。哦，掉底哦。番薯叶炒花打去。恁即马愈辣，迄角度拢浮起来啊。对。哪里滚啊哦？哪里滚啊？我以前来台中出外景的时阵啊，台中人食控肉饭还是什么卤肉饭，都是有顶头的牌子拢会写一种汤，就是麻薏。不过我真正是无迄个勇气通点迄，因为这规碗拢是青色，敢袂好食。好，来哦，来位家哦。那个吃看嘛嘞，吃看嘛嘞。真骨溜吼。我最意外呢。好食，这种好食嘞。甘甘嘛。嘿，苦甘甘。我感觉完全袂苦啊，袂苦啊，真哪有苦？有淡薄仔苦味，毋过伊苦味感觉苦味。猪啊，刚刚苦粿甲无苦迄种苦粿感觉。哎，对，有做到形容的咧。哎呀，味就参像迄芹菜迄种感觉。真好食吼。真好食，这其实大家拢会当接受啊。就是迄个菜汤的味啊。对，对。伊足成伫阮山顶有咧食迄苦粿的叶啊，苦粿的叶啊嘛是安尼苦啊。第一时间是受到这苦粿的叶啊足成的。所以，你看阮两个，阮两个交完。来，第三碗嘛。对啊。恁两个下早今仔有去做事啦，辛苦。不是，这真正好食，好食，真正好食。较搞工啊，所以较少年囡仔因较无迄个时间。所以恁会使亲身去挂吼，安尼啊，搁种下食吼。你刚有听到一个声？我听到迄飞轮机的声吗？应该是飞轮机啊。哦，安尼。大只啦。假无看是无效的，即摆大家的任务就是爱推广麻薏，互更较侪人认捌台中的饮食文化，创作更较侪麻薏的需求，保护农地，照顾农民。所以有几项工课爱麻烦大家试看卖。第一，设计无同的麻薏创意料理，互更较侪少年人喜欢。伫5日节推出这项料理，明仔载下晡伫一中商圈举办试食会。第二，爱替南屯以麻薏为主题，设计3种麻薏吉祥物的商品。主要一定爱强调麻薏是热人的消暑圣品，希望大家发挥创意。第三，因为视网膜对菜色较高平，就请视网膜以主播的方式设计对话，甲麻薏翕一支宣传趣味佮笑诼的电影片，而且伫5日节活动进前播出。啊，对啦，等一下去都市赛遐，大家就爱认真做，因为做上差的2个人会指派特别的任务哦。拄则讲几项工课，我已经袂记哩，伤济。3项、4项。啊，要设计迄。我啥物拢无听到。设计一个物件，啊，咱搁爱做试食，任务卡要学做麻薏啦，爱前往拜访都市赛学4种麻薏的料理。明仔载准备50分，请民众试食投票。试食，而且试食的迄个所在是咧一中商圈。啊，过来这麻薏甲肉粽节的底影片。是爱用，到3分钟，所以咱2个人报新闻就对。
我就互相骂来骂去安尼。好啊，啊要安尼骂，等一下咱再来想。想看卖。好。啊，还有一个是爱要设计文创的商品啦，嘿，啊，主导的人就是珊珊甲焕哥。嘿。好。安尼，这个任务就爱拜托你。阮南屯区吼，伫个每一年5日节的时阵吼，迄天我来办活动，我嘛拢准备3000碗的这个麻3000，一时时啊，就无呀。扫光。所以伊做了才阮50分，是足少的。 50分，嘿，一组啊，啊，免加做几百分啊，是甲阮5日节老零。这边斗鸡塞里头啊，斗鸡斗鸡塞，你好。你好，这大紧张哦！老师你好，老师你好，老师你好，叫我阿翔了，翔哥，你好，翔哥。啊，今仔 boss 有交代，咱有一个任务，咱爱来做4项料理来推广这个麻衣。啊，即摆要用少年的食法，啊，咱来做一个炖饭，一个米汉堡，一个嘿，对，正统的意式的做法。米汉堡，鸡蛋糕，嘿，啊，搁做一下饮品，冻饮一下，嘿。哇！这四个听起来拢足厉害，好食呢，非常好食。冷鼎冷油，爱偌济？你欢喜就好。来个头，啊来，搁来油葱，油葱落去。油葱，该去剁啊！伊等者爱煎，不，嘿嘿，啊米，好啊来。原来是安尼做。小可炒者，咱小可炒者，小可炒者，好啊来你一个头条，嘿落去煎，好啊煎了莫随点面哦。这上大声的哦。嘿啊，所以你要小可滚哦。啪。哦，免惊嘿。就是安尼做，啊，咱搁来倒一点仔水，好，倒一点仔水，嘿，拢啊落，拢啊落，嘿，对，啊，逐道煮，对青米煮啊食饭，原来是最近在开始加水的对。嘿，对，啊，恁逐道啊煎，啊，阮煎，好，阮来做米汉堡。啊，米汉堡我嘛就是要看。哎啦，会使，哪煮哪看嘿。好，啊，咱啊落油，请落油，好啊，基本就是欢喜就好，啊，老姜。拢啊落去，别甲烫，别，放心，嘿，全部拢爱落啊，嘿，拢啊落，免惊嘿，拢啊落，嘿，爱叮当嘛，爱叮当，啊，搁啊小可用这机吼，嘿，小可啊大个不要紧，嘿，用心，哦，啊，咱这点嘛爱开火，嘿，咱要炒洋葱哦。你知影种洋葱啊，要炒咱古早菜，爱欠芳，爱有够火够大，烧油烧鼎啊，火照嘿，啊愈大按等者安尼落去，炒甲安尼炒火搭芳甜，哦嘿，啊落去嘿，哦嘿，青年了，哇，这招足厉害哦，注意看会起火哦，足缘投的来。起火，嘿，查甫人就是安尼嘿，是，来，啊你啊小可后壁一点啊吼，安尼煮嘿，我会惊嘿，嘿，安尼好，会使落去啊，落去啊。哇，炒，来，嘿。哎呀，这厨房就安尼啊，哇，好，来水会使落哦，落火倒起来说你哦，免惊哦。啊，搁安尼个落。啊，你切，嘿。哇，哎呦，大哥，好帅哦！超香的嘿，嘿，逐道啊用啊色，安尼蒙啊色嘿，啊火来切较细安尼，嘿啊，嘿。应该50。准嘞！哇，来个一汤匙，2汤匙就差不多100。敢有可能遮准？95，搁5公克。哇，哪会安尼？
差这济。我，好，今日甲摕，安尼就700。不是啦，不是啦，不是啦，不是啦。你两个在生啥啦？你两个在生啥？不要紧，决定来了，好啊，对啊。嘿，对。安尼好。啊个地地黐黐的，嘿啊嘿。对平安尼。对啊平嘿。好啊。哇，水。哦哟。落去，啊个就直接把满意就好。满意就好。嘿。哎，这可以讲迄是意大利的青酱同款。嘿啊，概念同款啊。好，啊辣椒混就好啊，啊过来咱就是这个时阵最重要的。好，啊淋一寡橄榄油。哦。哇！好，啊来真烧哦，放个手来交买面。我惊恁会烧掉。袂。烧掉袂使怪我啊。系啊。真的啊，就是。你哪都袂烧。可能系啊，所以做只物件烧，收车物件车弄。跟阮中昼食的毛衣无共款。无共，有变。真正啊，系啊，对，来真系好食。你总破西拢袂烧哟。系啊，细粒哦，免惊，有无？哎呀，食看卖，好食呢，食看卖呢。好啊，系啊，好食。你有笑出来，来。我坑食，哎，袂使啦，安尼袂使，爱尊重食。免惊，有。系啊，你写太低哦，自动放弃。太低哦。哎 ，OK。哦，好食，赞吼。因为我家己足爱料理的，我是为一个完全袂晓摕刀啊、糖甲盐拢分袂出来迄种人。啊，我哪学，就感觉讲料理真有兴趣，所以我感觉讲，上个伊讲的物件我拢听有，啊有小块小撇步，上个嘛甲阮分享，甲伊做伙来学这满意的创意料理，佫会当学着平常时我咧煮食的小撇步，我感觉讲，我足介意迄段。来，真赞。食鱼煲啊，下煲无食着鱼煲啊。哎呀，好食。嗯啊，哇，会调呢，调呢，好赞，夭寿哦。哦。这小朋友绝对食了。老岁人食这嘛好。系啊，鱼煲啊，钙质。啊，米吼。加煲一寡，老岁人还袂迄个老人痴呆，对，过淡薄仔甜呢，系啊，咸甜。而且我感觉鱼煲烂落了后，这香味就全部拢出来。哎，这咱个米汉堡，然后一点仔胃，咱个米汉堡嘿。会开哦，不要紧，三崩嘿对，系啊。会当帮分4分。有啊，1、2、3、4，嘿，4块饭。无你家己做，你食你连伊个感度甲扣。嘿，一喙啦，嘿，一喙哦。我都还是2喙。嘛要尝啦，我嘛要尝。有够棒啊！很有尝口感，画龙点睛。哇！啊，个米，个是米啊，整啊恰恰，安尼芳芳，个食到老 Q， 老 Q 嘿，足侪赞的面嘿，对，芳开。而且你满意，个袂食起来会苦，有无？完全无苦，对不对？系啊，所以这少年人一定会介意。其实哦，我对创的料理呢，迄个想法都亲像，因为我足介意啉一寡饮料。也是调酒，有当时啊，有一寡饮料伊味伤重，但是伊的营养对人体是真好的。啊，毋过伊的味可能是足重的，安尼就要想办法，甲伊的味扛起来。即个料理，我感觉嘛是同款的道理，用一款手法甲伊的味甲扛过，安尼就是会当伊慢慢去接受即个好食的物件，安尼对。两位主持人好吼，今仔吼要教恁做这满意的鸡卵糕，今仔就是爱互恁动手来做。好，我用嘴讲，恁用手做。好，咱来煮旺来酒。好，咱先倒旺来先啊倒了。旺来，
啊，我跟你讲，咱的配方吼，就是多好偌济往内的量，就30%的 percent 的糖，我就用这个做糖，无加过无加工的糖，啊先甲倒落去，啊甲开火，嘿，对，对，嘿啊，这个时阵小可焦温，啊，细哩，嘿，哇，牛奶会使甲倒落去，加两颗粉，满意粉，油嘛甲倒落来。做法汤哦。嘿。较简单着。对。啊，咱即马就是用这鸡翅啊，甲拍好焦。要创偌久？5分钟。无，互伊看开无粒啊，嘿，就会使啊。咱家己用的满意粉，嘿，啊个这个吉利丁粉，啊个水，啊倒落，这个粉拢啊落去，哪开火哪煮。你即马开始咧滚嘞？嘿，对，就是啊滚，嘿，滚就对。嘿，然后超过15分钟，啊，这个当啊冷啊冰起来，等一下就结冰啊。嘿，等一下冷结冰。这个金元宝哎，这就疗愈哎，我就想要做给能够行李哎，我学了就会使去开一间啊。好，来，下一个。好，啊扛起来，嘿，重哦，啊洗过，啊计时器关落，4分钟，4分钟，啊等时间到就好啊。遐简单。嘿，遐简单。啊，咱个落去，这个口感，等一下加者。哦，啊，个满意另外汤个小个吼。哦，安尼就好。啊，这就烧的哦，哦，要爱伊食。嘿，等者嘿，要啊做一下有迄个层次的。3、2、1 ，Happy New Year！ 来，转过来哦。好，伊转。安尼。好，啊掀开，豆豆掀开。哦，哎，食看卖，哎，抗凉。烧的会使嘛会使食，啊凉的嘛会使，嘿。哇，你看这。会烧哦。哇，香的有满意的。嘿啊。对。开店嘛？一间店爱偌钱？嘿啊。投资啊，30万，敢有够？这卖咧。哎呦，来，这件都有够好食的。一件会当食。一件当。啊是要等一下做伙试。今晚食。拄食一顿食。炭烧食。我要椒仔啦。好，椒仔。哎，这拢是同款。来，食看卖。哦。是不是就好食？这是蓝满意甲鸡卵做伙搞。系啊。迄满意的迄个香味走出来啊，口味甲咸味，系啊，拢无去啊。就绵耶。系啊。你做好啊？做好咯。哇！就水耶，看起来就厉害。真正厉害，要袂好命，咱好命，咱再甲好一个名。系啊，青红丁，青红丁。即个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阮的店，阮卖的物件就是这两个，这个色度，嘿。请讲一下。有够甜无？无够甜，酸甜。真的满意啦。系啊。根本满意的口味都无去啊吼，完全无去啊！啊，如果满意落去做果冻啊，系啊，系啊，哎，这是果冻是满意做，满意有落去粉啊，甲恁的做鸡卵糕同款。这够好哩咩？希望大家爱会记哩老师教的做法，明仔载就爱准备50分，下晡3点分做2组，炸料理前往大台中上款。互民众试食投票，另外20分，请南屯的朋友来投票。票数相关的2项，就是即摆提供南屯宣传的创意料理。
对啦，我拄则有讲，来遮爱认真学，若是表现无好，会有特别进步。即阵就请老师选出爱搁再加油的2位，前往甲味厅执行特别进步。选出来了后，才会当拍开进步地，看进步卡哦。我感觉穿蓝色的迄个囡仔讲袂晓煮物件的，我感觉会晓煮物件，就是你一个，啊，搁另外一个，我一个，啊，搁跟一个。你是叫拍定定？哎，无啦，啊，就你啊，嘿啊，你就出声咯，歹势，我唔知经常。来看一下任务卡，哪会安尼拖大开啦？恭喜上个选出2位天选之人，要前往咖啡店进行15分钟的食饱。安尼我摆啊就用伫遮。吼，袂使安尼。你命啦，就安尼啦，好无？大家较爱看水姑娘啊直播啦，啊，无讲要几分钟啊？我送你一句15分钟。你也卖做朋友。好啦好啦，来啦。哈？你真正要摕出来，我拢讲啊，这种程度啊。要无你10分钟，我5分钟，安尼会使，咱小分一个啦。较笑咧啦，你谈到。有你的代志吗？你讲啊，就轻松的。对啊，那安尼，阮伫咧做正经代志时，恁2个是咧创啥？我有5分钟呢。哦，那安尼你咧创啥？我管理秩序啊。这样有什么秩序？我认为选民的留言来封锁。哦，做小编的。对，小编。满意，互你欢喜。南屯满意，互你欢喜。哦。南屯满意，人食百里，清凉退火，互你欢喜。真酷啊啦，对啊。南屯满意，互你欢喜，清凉退火，包你满意。包你满意。阮连咪吃播的时阵，你两个边啊摕大字报过。好啊，好啊。我就上嘛，It's time to 加安顿，呀嘞呀嘞。南屯满意，互你欢喜，清凉退火，包你满意，耶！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一派，我是巫山。有人要问讲，阮今仔日开直播是要创啥？哦，是安尼，因为阮开这个节目是去台湾足侪所在，去甲需要做广告的人。宣传的物件，宣传的物件，甲因做广告甲宣传。啊，阮的节目伫咧顶头，广告杀到。来，阮来坐。嘿，阮即个来到台中南屯，就是要宣传。唔知影大家有食过满意无？嘿，满意是一种油啊。哦，是一种油啊哟。油，唔是哦，一种地铺嘛是一种。会使食的物件。哦，有人咧问讲，这间公司哪会甲阮2个人？我甲你讲哦，阮其实有3个人，啊，其中1个人是帮我来，露脸节，来，来，你几秒就互你扣安尼？1秒、 2秒、3秒，好啊，你有5分钟练。就安尼哦。我来讲，比方这间公司吼。每日子拢有无共款的特派员，是。阮这一个特派员，哇，有够大咖。破下吹了，来，翻译成，范哥，来，1秒、2秒、3秒，谢谢。阮请到遮大咖的迄特派员，恁这帮甲追踪起来哦。来介绍一个，就是阮来要宣传我南屯区每年啊，每5日节时阵就是肉粽节，都会食满意。啊，这个满意呢，食起来是啥物感觉？
这制作的过程呢是足麻烦的，足麻烦，就是焖了麻意了后咧，就爱甲伊软，啊，搁爱洗麻意，洗麻意，甲口水甲洗掉。互伊出汁安尼，出汁，啊，搁加一寡料，有番薯啊，啊，搁有布拉鱼啊，布拉鱼角豆啊，啊，有足侪少年人都唔捌食过，无食过加伊，来，无食过请加伊，拢无人食过是安怎？阮今仔日是安怎？阮拄啊有摕这料理，你看，这是麻意炖饭，啊，这是麻意。米汉堡，咸的食了后，还阁有甜的，来，点心的部分，这吼金银财宝，大家都想要趁大钱有无？这是用麻意做的麻意鸡卵糕，拆开互因看，素好食，来，你拆开，哎呦，你看这色，哦，水敢若抹茶呢，吼，看起来就好食有闻到无？足香的，足香的，啊，结果有迄个。饭哥甲饲毛毛做的迄个凉的，啉一下凉的。来，画应介绍一下。来，画应介绍一下。来，你有看到的就是拎起来酸酸个甜甜啊，真好啉，有往来，阁有柳丁，阁有菱果，哦，阁有麻意的迄个。麻意的迄汁。洋菜。嘿，牛菜我甲你讲哦，阮这个节目足认真的，因为大概吼，你咧出外景的时候，边仔拢有画音，迄都是阮台语老师。我们是不是爱请一个人来试食看嘛？我甲你讲，这间吼冷气足舒适的，这间咖啡店吼，阮甲借场地来直播安尼，就水的，接收多谢这间咖啡店的头家来，头家来有头家。不管是直播还是吃播啦，我是感觉吼，就是爱真够讲话啦，啊，真够甲线上的朋友安尼互动，啊，表达一寡讲法啊、看法啊，啥物爱讲生笑啊，啥物的，我感觉做直播真正无简单啦。头家你是台中人吗？对，南屯人。南屯人，你有食过麻意无？有食麻意。大汉的，对。食麻意的生甲足大张。下衫就变这色个。嘿啊，衫拢变色啊，面嘛青青。哦，食都变色啊，就对啊。对。啊，阮即马创这创意料理，这麻意做的，你甲阮斗食一去食者。我先食饭。好饭。袂苦啊，好食啊，对吧？对台中人来讲，这无苦。这算炖饭。哦，这炖饭嘛，麻意炖饭。第二个就是阮的麻意的米汉堡，就是人讲麻意米汉堡，就准备食的，来。阮食嘛惊到呢。来，你食起来哦。哇，这大嘴着。这麻意是煮伫咧饭内底吼。嘿。好食啊，我再煲者。爱煲者吼。这嘛袂歹吼。嘛袂歹。我甲你讲。过来点心嘛。点心袂有点心嘛。点心的部分。我要食招财。还有来招财。我嘛想要食。食招财，这真正就好食。就好食。你要食无？我食过啊，我甲你讲，我食开挂煲，规个煲拢食这。冷气讲讲好食呢。哦，够较 Q，是不是？这是毋是足香的？足香的。啊，上尾吼，啉一下啊这麻意的饮料，这是错乱的滋味啦。错乱滋味。错乱一定就不一定。结婚啊？你结婚啊？结婚啊！你无伫这里食哦？无伫这，安尼，咱讲。会当我袂讲。来，错乱的滋味。这是麻意汤吗？内底青色麻意汤，是不是你得出来？有味啊，有麻意的味啊，嘛有水果的味啊。哦。你往来吼，往来个另个柳丁。啊，你食完这四项，你上爱多一项？就歹选的，拢最好食的。有咸的，嘛有甜的。我应该是爱选一项，应该是鸡卵糕。哦，鸡卵糕。因为麻意甲米粉甲就适合的。哦。对，伊是做点心就适合的，所以阮嘛有做点心。你嘛有做点心？对，阮嘛是做麻意的点心的。哦。什么款的点心？阮嘛是阮做麻意鸡卵糕甲麻意的酥饼。哦，看到我去倒摕一个，我去倒摕来。哦，阮请你食者。这收香啦！这是麻意番薯酥甲麻意红豆酥。观众朋友你来看者，
这敢若是白拉米塔伫咧卖。绝对是。这块是假货吧？有零点两个。足够劲呢。而且再给我布拉鱼，有看到无？布拉鱼布拉鱼啦。真呐，是啊。布拉鱼。好，我来试一下。试食看卖，你食麻薏韩籍的。好，麻薏，我要食这。你食这好。啊，我为榴莲，让恁坐来食。哦，来，多谢大家，来。感觉真好食呢。系啊。嗯。看到，看到无？哇，恁两个专业的哦。诶，内底牙无共款哦。这是红豆，有够合。哇，看起来哇，这个够厉害。红豆。这最用心的。最用心的，最用心的，我来食这。中午这是啥？哈密瓜是不是？对，麻薏哦。内底是麻薏的蛋甜两糕，加麻薏的馅。哎，好食呢。好食呢。就感谢恁啦，就感谢恁，这会来宣传麻薏的文化。来，明仔载有人在问，讲明仔载在倒位哦？你拄则无对直播？那加派，我是讲伊拄则无听到，明仔载3点，下晡3点，伫一中的商圈，阮准备50份的麻薏的创意料理，互大家试食。安尼好，咱要来管直播。以前我来唱一个阮 slogan 好不好？把头家跟最会，来5、6、7、8，南屯麻薏，互你欢喜，清凉配会，包你满意。拜拜。明仔载下晡3点哦，拜拜。中街哦 ，goodbye， 拜拜。不够漂亮。上班哦。范哥是不是第一届看阮的行动办公室？办公室是安尼哦。对啊。假属实啊。这里无卡，咱搁来甲看一下。好啊。主导人是乌山甲范哥。啊，恁是要设计商品？文创。文创。啊，咱是要设计影片，也爱用道具，用较笑开的方式来小改麻薏。而且伊的重点爱讲，咱麻薏就清凉，爱当降火气。我有看到你后壁有这是敢是道具？这消防队的啦。这啥要创啊？这就是爱拍火的内容。咱两个人来写主播的这卡本。恁迄边先设计商品。系啊。要设计。咱就同时进行。什么商品会使退货？阮会使甲麻薏加入去。食的啊，啉的啊。啊。白药水毋是有这种足凉的。白药水嘛是医疗用品的。哇，这拢足困难的。我是感觉热天退热贴袂歹。退热贴哦，像我即马就需要退热贴。灰洗。做灰洗。你想看嘛？若是你即马足热，你即马足热。你看我这个情形，我需要啥物件？你有流汗。我即马想要食冰啦。食冰。鸡仔冰。麻薏鸡仔冰。好。卫生纸。大哥安尼，卫生纸伊凉啦。凉皮的皮肤。系啊。公告一半。淡筋啊。哦，所以你敢袂使？先收嘛。哦，好。咱先收。你这有讲要做 logo 嘛？系啊。这要代表麻薏。袂使古水尔，爱有意义。还有深度。我昨有甲大家分享，我爸爸是台中人。伊阿嬷会做麻薏退火的物件，早去田内底分互大家食，所以因食的时阵，拢感觉足感恩安尼。足感恩的。足感恩的。所以麻薏毋若是食的物件、啉的物件，伊是一款心内底的感觉。啊，昨区长啊，迄个姐姐，伊拢讲
因袂晓做，细汉时阵因袂晓做，拢是阿嬷做的。所以每一个人因兜内底拢有一个阿嬷，阿嬷对因来讲就是温暖。哦，温暖的感觉。是。我感觉这是一个方向啦。哦，阿嬷阿嬷这个元素，甲满意这个元素，夹做伙安尼，看要安怎夹好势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日的满意新闻。阮要紧恁生活中的大细项代志，阮报的新闻包你满意。真侪所在的体感温度拢超过45度。但不过，伫咧台中南屯有一个退火圣品，听讲真侪消防队伫咧拍火进前，拢会菜罐啉。啊，咱要摕一罐满意水吼，就是一个杯啊，底满意安尼，干辣就是甲米露安尼。会使啊，干辣啊，就啉者安尼。话外音就入来讲。满意满意。有任务咯，要出任务咯，好。满意，啊，咱刚才出去，出去，啊，就刷来就接，啊，就开始继续报第2条新闻。若是好笑的，就莫卡，就是阮弄了消防队了后，阮入来的时阵，佮烫啊一半，就烫啊一半，安尼。好啊，好啊，就变做主播安尼。好。阿嬷是毋是爱生甲较清澈？较肥肥呀，安尼。肥肥。面是圆圆安尼，较有肉安尼。嘿，大颗的阿嬷。面圆圆的阿嬷。你头毛的部分。阿嬷拢会去电头毛啊。电个 QQ 安尼。啊，毋过满意要放伫倒啦。就是滴伫咧头顶的花圈的感觉。哦，敢若女性安尼，对，女性，哦，袂歹诶，安尼，就这满意安尼，规气，伊个头毛变做满意叶啊，然后伊个身躯，伊身躯咧。阿嬷毋是拢会穿阿嬷紫？什么？阿嬷的紫色，阿嬷紫。有这个紫色，阿嬷紫咧。哇，这就是阿嬷紫啊！啊，那你啦，这真正诶，我妈妈有。这芋头咧，我妈妈有这个色的衫，阿嬷紫啊。会使。那安尼伊个名叫满意阿嬷。满意阿嬷，还是满意嘛？满意嘛。感觉较有力吼，满意嘛。满意嘛。我感觉伊足厉害的，伊收到的物件伊都画出来，不管是天才，还是讲以前有学过。满意嘛，伊迄个 logo 安尼，我嘛感觉伊收了足好的，伊画了真正是足赞的。安尼第2段就是火锅，食就喷火安尼，火锅。啊，这个新闻爱讲到你的地雷啊。系啊，大家拢知影，真侪台湾的民众拢真爱食火锅，唔知是咧食啥？啥物？啥物口味？啊，啥物啊？啥物款的口味？安尼袂歹，袂歹，好。因为阮2个拢是主播出身的。所以我感觉讲，用主播的方式，若是做一个较趣味的，啊，较有创意的，甲满意有关系，但无啊笑亏安尼。我感觉讲，迄段我家己是不了满意啦。阮一开始咧合作的时阵，开公司的时阵，其实都有私底下咧讨论讲，后摆咱可能当用新闻的方式去讲一寡故事。啊，咱一咧写迄文稿的时阵，写了，咱咧伫遐彩排的时阵，就感觉，哎呦。咱2个人的这默契是真正袂歹。好，5、4、3、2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仔日的拍新闻。你要拍啥？你要拍啥？刚刚起来。我们没有那个字幕，无那个字幕机，所以就拍重的吼，拍谁来哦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仔日的满意新闻。阮要经恁生活中的大细项代志。嘿。制作人，我们要申请字幕机啦。
听讲有真侪消防队伫咧拍火进前拢会蔡冠霖。Yes！ 哦，最厉害，最厉害！有够顺的啦。好。第二段。第二段。我感觉就是足颠覆我的对因的想象啦。主播就是应该较正经啊，感觉就特别对。腾，切来切。大家拢知影，真侪台湾的民众拢就爱食火锅。就算讲外口日头赤洋洋嘛，真正就爱食火锅，唔知大家到底是咧食啥？啥物款的口味？互恁看一个，来，请加，麻意嘛，阮拄则讨论出来，所以咱两个任务算对。好啊，好。那安尼，咱就准备要去用气食的话。我要爱准备气食的活动，气食要50分呢。我要甲咱做的迄4种物件爱做。搁做一遍。系啊。咱做50分。阮做一粒米汉堡都已经开了，要30分钟啊。敢有伫咧？要安怎做？恁昨的饮料。香果应该。对啊，香果。阮昨有食谱啊。咱有食谱。叫伊食谱。叫伊食谱来做。好啦。来哦。白虎啊！真切啦。下恁好。那来哆来咪发啦。你好，阮找香果。香果伫。较头前。什么意思？什么？你是爱比。你好，香果，嘿，我今仔做一个查甫人，剩一支嘴。啊？什么意思啦？我今仔会使出喙的尔，boss 交代，我叫人扣掉的。啊，今仔就是恁来做师傅啊，有带4个助手落去做菜。咱今仔有咱有分做，共款分做4组，所以今仔一人做一项，一人做一项，一人配一个助手。一项是做50分，还是全部50分？无一项做50分。一项做50分，一项正式的餐厅，正式的灶骹。我已经开始啊！Go！ 哎，大总，你在头前，你在头前。谁去？我爱谁去？你切，你看起来就够切。哦哟，放歌，嘿，盐伤多啊！伤多吗？嘿。哦，迄鸡腿要有2条煎咯。听。我会敢若想饱了。要紧，阮这饮料算是咱上简单的。哦，饮料上简单。嘿，我拄则想讲饮料应该上简单，我就选饮料。你问我感觉你嘛使来学做食的呢？感觉你的刀工袂歹呢？无，这刀啊有够来。有够来吼。嘿，刀啊好切。这面粉就这一盖葱会当会使吼。会使。刷落来是麻意粉吼。嘿，麻意粉。我先来炒一下，好。一碗还是2碗还是？安尼油葱敢有够？一碗是9人份。哦，一碗是9人份哦。即摆我炒一张。注意哦，会哦，会。上哥，我有问题，阮欠物件。欠啥物物件呢？我要做迄个鸡卵糕的迄个滤网无去啊。迄用台啊嘛。嘿。台啊来。台啊。等一下，伫下骹有无？你迄边的下骹。那边。嘿，你小我找一个哦吼。我家己选鸡卵糕是因为我昨做迄鸡卵糕我就有兴趣，啊嘛感觉讲迄鸡卵糕有够好耍，算了，我就想要开鸡卵糕的店。不过我嘛知影讲别人选的物件是较困难，所以我会去想讲迄鸡卵糕4分钟嘛，啊我甲放完了啊，我就会去甲帮倒3工，因为我感觉讲阮是一个 team 嘛。来哦，迄姜啊是摆啊火哦，唔好伤大，袂臭味道哦。摆啊火，对，摆啊火。鱼斩啦，用迄酒的时阵啊，细腻哦。迄酒的火喷哦。
啊，往来我是感觉吼，火摆摆火先开落去控，啊无咱的时间无啥够哦。这边需要倒沙缸诶。可能迄个，你做好啊？不是啊，我做5届，我即摆在等时间。等你的4分钟。翔哥，我昨无做这个炒到什么程度？你用摆摆火，你啊用你的片啊拍开，天儿字迄种有无？感觉你食迄麻油鸡迄种开口啊出来时阵，就差不多好啊。好。啊，你啊真细哦，迄个放落水会喷啊吼。好。真正烫着。哦，有细哩。啊，你若感觉吼袂黏黏的时阵啊，软啊搁较落者。哦，你讲我当哪唱歌哪了？无你这边唱歌好？我袂使，我惊造成人的困扰。翔哥咧全部甲黑了。嘿，烫落去，达到啊火爱足细火哦吼。温啊，达到啊摆摆火，达到控迄个往来接啊出来。啊，小看拉一个下剩的时间，就会使来准备切迄个柳丁嫩藕。好。嘿。第三，你迄炖饭你讲去咸正。你有去咸正？上尾爱小我试一下咸正的哦。好。以我的经验，这应该是甜的。烧。有甜无？还是搁较甜的？差不多嘞。差不多哦。好，那安尼再好啊。哦，赞！啊，你小可冷者啊吼。我分伫盘内底啊。无，恁等者啊，规定炸去。规定早起。嘿，啊，伫咧现场落去啊，分做一半安尼。好，那安那部分完成啊。安尼等者啊，去啊斗3间米汉堡。哦，人这米汉堡还未做好。啊未，人啊今仔日啊团队合作安尼。合作，互相合作，你啊斗合作者。有啥物斗3间？这爱甲饲落。米汉堡是上困难的，因为米汉堡两个米才会当做一个汉堡呢。系啊。即摆做10分尔哦。哈？即摆才10组，即摆才10组尔，大家做伙做这。哦，变完啦！变完。那安尼洗敢袂，伊手敢袂使。拍袂使拍开。锁匙无调。无调啊！而且我感觉，正啊，你足享受。你享受诶！你介意？你足介意？坐规工安尼坐咧遮就好啊。安尼菜伫咧遮咁好看。我无体验过，伫咧遮尔短的时间，伫咧1小时内底爱做200分要食。真正无简单，而且爱煮啊好食，搁迄个投入迄种精神，哦，真辛苦哩。我甲你讲，真正亲像打仗安尼。嘿啊，就无赢。我甲你讲，阮来多谢阮的4位同学。多谢你哦。感谢，恁是斗3工啊，但是无恁吼，咱是无法度完成。你拍出足美，都龙头拖足紧的。有时啊要做什么大件事，安那会好啊。那好啊，好啊，甲阮斗3工，多谢你。多谢。感恩。来到一中街，哇，人不哩啊济哦。要不过咱即摆的物件拢传得好啊。对啊，试食的物件。即摆上大的问题就是这还袂好名。还袂好名？还袂好名吼。对啊，拢袂记哩啊。嘿。文创感觉的遐。文创感觉。就是讲，连伊阮爱有人来遮投票嘛，爱试食甲投票，因为互伊一看就知种这是啥物料理啊。麻意鸡蛋糕，麻意鸡蛋糕，麻意米汉堡，麻意米汉堡，水果茶，好水果茶好来，水果茶，甲你传好啊来。
水果茶零破麦，内底有加麻意哦，大家拢会当啉哦。好来。啊，这是阮做的哦。哎，阮做。安怎？不介意吧？水果茶，倒水果茶呀！你讲倒水果茶？直接水果茶。这个人是麻意，就是麻意。麻意果冻啊，麻意果冻。好啉哈。你有看过这种鸡卵糕无？青色的呢，这是用麻意去做的哦。无味啊！无味，来了。啊是想要啉饮料，你嘛是？哦，要水果茶啦。水果茶来。多谢多谢。有好啉无？好啉。这100分。这就100分啊。这100分。刚刚鸡卵糕无好食。你刚刚是无介意哦。我想要吃啥物？鸡蛋。鸡蛋糕来好来鸡蛋糕来。鸡蛋糕。要吧？一起。好，这内底你连咪食就是麻意的味，啊啦。会当接受无？哦，会当接受。好，来投票，看恁3个人较介意恁拄食的两项。还是两项拢介意嘛？是会使投票。嘛会使投。麻意鸡蛋糕是不是愈食愈煞嘴？就是袂足甜的。袂足甜的就，好来哦。因讲咱水果茶，啊，若是阮要卖这，恁敢会买？会吧。水果茶会买。水果茶买买。水果茶。啊，鸡蛋糕是我做的，给你。胖丢姐。哎，小胖丢姐。就是鸡蛋糕配水果茶做。会呐。搞做人，好，谢谢小美女。到底下骹哦，水果茶。哦。鸡卵糕1票。会使2票哦。一人1票，还是你要投2票？哦，嘛同款票。哦，所以这2票安尼是不是？没有，我一个而已。哦，你一个好哦。好，多谢。谢谢你们。多谢哦。来，下面一位。下面2位、4位。来，有食过麻意无？有，有食过。介意麻意的请举手。感觉好食哦。啊，无介意麻意的请举手。哎，我感觉这组真赞的，就是阮市场调查要做的。若是嘿一半，若是会当互2个无介意麻意的人接受，安尼阮就成功啊。介意。好，来。咱今仔日是做一个试食活动。是。啊，你有听过麻意无？有哦，台中人拢有听过。我嘛有食过。4项选2项，你感觉上介意的？你食米汉堡是炖饭，还是？鸡卵糕好，来。好，来鸡卵糕来。这是米汉堡，看起来是不是最好食？嘿，小细份的安尼。这米汉堡内底这鸡肉是咱这范逸臣范哥伊煎的。范逸臣做的哦。刷落来，收尾就是爱水果茶。阮甲这吼麻意的这个酱，你要啉一嘴看卖无？这足苦的，无爱吼。阮甲这吼麻意的。来，加多久头补？10分钟啊？补。啉这哦。补。就是恁2个。来，加对了不？好，到你啊！来，这互阮一个空杯啊。苦茶。来，互你试食看卖。这是本地麻意的食无？你先批一个，啊，再啉。啊，啉看卖。好，啉看卖，麻意的。小 case， 哪里你本地都无啥讨厌麻意啊？应该是会当接受啊，比迄苦茶搁较好。是不是喙大来啉一个凉的？哎，还有几杯啊？剩4杯哦。搁有啊。太势哦。哦，过来啊，来。真的赞嘞！这水果茶啊，是内底有菱果、柳丁、柠檬，还有有麻意。有啊。哦，拢有啊哟。我听到。因拄才讲这足赞的。一啉落就讲真赞。哦，这边完全无共款。台中的朋友，阮是公视台语台的节目，阮即马伫咧做迄
台中麻蚁的创意料理的四食活动，有兴趣的人，阮的摊位是在后壁，有兴趣的人都会当去食哦，甲阮食看卖哦，免钱的，想要按时卖开钱的，拢去试食，免钱的，好，这是炖饭。它有抽的炖饭，甲所以你感觉会当搁较咸一丝对不对？汉堡就是爱甲中迄馅做伙食。这个比较没有咸。较无咸。哎呦，颠倒是这个味较正哦。哎呦，无咸。好，无咸，不要紧。每个人的口味拢无共。好，阮的意见咱拢会听，后摆咱会当来改进。是，内因有食过麻蚁无？我无有。哦，你是台中人吗？好，啊你我中华人。你中华人，哎，想要食看卖麻蚁的这个米汉堡，啊，还有这个炖饭，食看卖好无？好，去食，免钱啦。遮我掠着两个人啊，阮甲因指引去遐好无？来，指引去遐来。好食无？好食，这阮做的。有点。抹茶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很多人都这样说。大家讲抹茶感好。这是用麻蚁汤做的。你细汉时阵可能有食过。饭真蛮好吃的。哦，我要考出来啊！这是我做的。拢无人倒这，拜托一个倒这好唔好？水果茶。你等下，把迄米汉堡拢藏起来。好，食了后歹势无啊？无哈，无啦，真炖饭的在吃啊。咱嘛是爱听真正的意见，真正的声音，安尼才有试食的意义嘛，对无？真多谢，真多谢，多谢。阮会改进的。多谢。全部人拢去搭鸡卵糕，甲有水果茶，我就想无咧，你平常拢唔爱食咸的，是毋是啦？全部拢豆腐甜的，所以若是有豆腐我的炖饭的人，我拢有送伊一个爱心。迄种天气之下，就较热的时间吼，啲民众伫咧街仔头安尼踅来踅去，就较会想要去啉凉的，所以我感觉因啉了后，就会去甲票豆腐我的水果茶。来，结果是同款的，拢差不多吼，拢差不多。你要算一个无？31票。7票。汉堡7票。13票。38票。哇！你家己有啉无？有啊，最好啉的啊。嘿，阮拄则买也才啉，阮啉一个惊着。惊着哈？真好啉诶。跟咱昨啉的敢若无共？无共吗？你们今仔日搁较好啉的。无共啊！今仔日调的搁无共款，因为这水果茶本地咧做的时阵，我就啉2杯啊。往来的酱本地是煮一大饼，一大饼。嘿，啊，我煮了后，阮咧放的时阵，迄师傅迄当时啊，就有讲先放一半就好，惊讲迄往来的味会伤抢。啊，尾啊，就是倒一半了后，咱有去甲试啉，啊，我甲迄同学感觉讲已经有够啊，就毋免搁继续加。是。所以甲昨的味就会较无啥共。今仔日最好啉。要毋过。最好啉嘛。要毋过咱尾啊，就是选这2项嘛。系啊，这就是结果啊。要毋过我感觉讲，若是有一间店，伊的主食是这。啊，甜点是这，饮料是这，安尼倒一个set度啊。哦，赞啊，对啊。啊，你倒一个set度啊。是。啊，这就安尼甲化掉。有影。CP 值有较低啦。伫遮好个哟，要伫遮好就对。大家辛苦咯！台中市民的试食活动结束，刷落来就爱转去南屯，请里民做伙来投票。另外，我还准备大家影片去生活馆，区长甲在地官员拢会参与一摆的成果发表甲试食的结果。阮拄则讨论的文创的商品，已经交代人去做啊，所以阮转去要甲一款物件整理一下。文书甲整理你的，做咱的影片嘛。阮影片嘛爱加。嘛是爱做回报告。
其实我以前是学广告的，一直拢无机会真正来做广告。安尼咱就正式开始啊！好，听讲有影片个。 有影片，啊嘛上尾啊有影片，物件通好食，连面通好试食安尼。啊你还袂食饭拄啊好。系啊。先看第一项是咱的麻意的创意料理。这个相片就是麻意的米汉堡。麻意米汉堡，麻意米汉堡，先小看者。大家应该拢有食过米汉堡啦，吼。米汉堡安尼。米汉堡就是。我都想要即摆就要食了。大家拢食会着吼，大家拢食会着。先看一下，片芳一下就好啊。第二项就是这厉害的，这我最爱食的麻意透抽炖饭。麻意透抽炖饭。这透抽大只。这大只。这里是台湾米哦，最好食的。内底是午餐。恁细汉时阵食的迄种麻意汤，调一个内底去做的，顶悬就有足大只的透抽，这食起来轻香轻香安尼。我的麻意吼，马上甲进军去意大利。这大只的，这里是台湾米哦，最好食的。内底是午餐，恁细汉时阵食的迄种麻意汤，调一个内底去做的，顶悬就有足大只的透抽，这食起来轻香轻香安尼。我的麻意吼，马上甲进军去意大利。变做一种香料，这个就冠军。好，再来4项到第3项。这足厉害。这眼睛就金起来。麻意的水果地伊爱冰，所以较无好伫遮保存，所以咱即摆用相片来看相片。这麻意水果地伊本底的底是用柠檬汁，面顶有柳丁，搁有菱角。恁看到面顶迄层有无？有一个洋菜，迄都是用麻意做花去做的。这个水果地伫咧试食活动的时阵是足受到少年人的欢迎。少年人讲这是冠军第一名。咱等一下咱看结果，等一下看结果。这个了，拢讲足赞的，足赞。内底嘛有咱的这往来的酱，煮的了，甲伊揽入去。好，这是水果地。一定爱互阮品尝一下。会使，用传播。好，上尾一个。来。麻意鸡卵糕。鸡卵糕。喜气诶，做喜气诶。大家拢讲食这会趁钱，啊，掰开了后，掰开了后，这内底满拢是麻意，青色的拢是麻意粉做，麻意粉包。啊，这叫食麻意趁大钱。嘿啊，食麻意趁大钱。啊，阮咧家头伫咧做市民调查的时阵，大家拢讲这有够好食，因为麻意有淡薄苦。啊，鸡卵糕卖伤甜，即马人拢卖食伤甜，啊，你有综合的感觉，大家拢讲赞的，少年就爱这。好，来，咱再来看几工前的时阵，伫迄台中一中商圈迄边去做一寡调查，啊，咱互足侪民众试食了后，差不多8成9成拢是少年人，啊，因食了这4项料理了后，因有去投票，啊，咱来看因上喜欢的是倒一2项。麻意鸡卵糕31票，啊米汉堡7票，啊透抽麻意炖饭是13票，啊水果地有38票。上受到欢迎的就是咱的鸡卵糕甲咱的水果地。我已经想好，若是开一间店，都主食都是要卖这2项，啊搭配甜点都是点心，就是鸡卵糕，饭后的饮料就是水果地。咱做一个set度啊，一个set度。所来就是咱的商品。这是我设计的麻意妈，为什么伊叫麻意妈呢？因为我有甲我爸爸甲妈妈问过，伊细汉时阵，什么时阵会食到麻意？就是伊换工的时阵，做工的时阵，阿嬷会摕这去田内底，互大家食点心。所以我感觉，若是看到阿嬷，就是一种转去厝内底温暖的感觉。所以麻意就是代表这个意思。那安尼，阮有设计3个商品，拢是讲会退货的物件。
这是退热贴，若是你发烧的时阵，会使搭伫你的额头顶管。退烧，退烧呀！你看，面顶有满意卖的 logo， 是不是来打2千册呢？你要打，淡薄小小的呢，哇！来，打过去。满意，退烧，非常不了。袂高哟，有凉哦，凉啊！你就小大，根本收光，根本收光。你有够好水啊！没啦，这摆拄啊清凉啊，拄啊好。拄好，啊，搁有别项是，这是当金啊。若是你豆花的时阵，吃了你就会感觉哇，就爽的，就凉快安尼。你没吃过没？你嘛会使来去哇啦，你会使皮化哦，来皮化我你嘛试看啦哈。我来凉凉的。因为我受着满意，就受着退火啦，所以这物件拢是用起来凉凉安尼。点饭啥啦，食食啊，拄啊吃酒还是？系啊，还佫有啊袂？这样有想法袂歹。洗身躯的，这洗身躯的，洗身躯的，你洗了后，你就会感觉凉凉的，轻松。洗哦咧。哦，区长来，洗看来。是用看嘛？这是优质的节目咧。对啦，我是讲摕等于洗看嘛。好啦。有着人就好诶，系啊，所以这就是阮设计3个商品啊。商品，袂歹，因个我大甲做商标，啊嘛甲摕来做一寡日用品，我就感觉这真特殊。尤其像比如讲这沐浴露，啊，搁这个阿嬷这个造型，真正足够水的。啊，若讲到食的吼，我感觉因迄水果茶吼，满意水果茶吼，真正口味真正做了好。好，啊，接下来就是咱要伫网络面顶去宣传的影片。啊，我甲伊派，甲搁有吴山甲环哥，阮有做伙合作一个影片，阮用报新闻的方式来宣传咱的满意。啊，来小看一下，可能有较笑过，所以做一下心理准备啊。来，来看。来哦。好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仔日的满意新闻。阮要给您生活中的大细项代志，稳步的新闻，包你满意。我是吴一派，我是徐万某。新闻一开始，带你来关心最近的天气。这几天的天气实在是热甲烤。烤出来，热到要烤出来。真侪所在的体感温度拢已经超过45度了。不过，伫咧台中南屯区有一个退火性品，听讲有真侪消防队伫咧拍火进前拢会采管理。干呐！凉啊！凉啊！那就哦，做起呐！满意。大家拢知影，真侪台湾的民众拢就爱食火锅。就算讲外口日头赤洋洋嘛，真正就爱食火锅。唔知大家到底是咧食啥？啥物款的口味？若讲到口味排行的第一名，绝对是麻辣火锅。也毋过这麻辣火锅有当时啊，食咧就会庆大宴。好，像这个时阵，你就爱来啉一杯台中满意汤，冰冰。明仔载同一个时间，咱袂再会。冷气是要有开，热甲。我拢爱穿短裤来报新闻的，这到底是啥物款的电视台啊？笑死人哦！妹妹，嗨，我甲你借问一下，今仔日的椅啊，那会是我的三只哈？我是前辈都爱死的，我爱比。你都爱死的。后摆爱注意哦，爱注意，真正。
行。趣味的新闻啊，用这种新闻啊，电影片啊，吸引少年人会当看这个电影片啊，顺续来了解阮台中南屯区的满意安尼。真赞！我看了足满意，足满意的，满意新闻啦，有互人满意啦，是满意新闻台。台中满意，互人满意安尼。哎呀，对。好，来食谱。有准备，阮即个设计这满意的创意料理，有写一个食谱，会当互乡亲地去看咧做。再用心，搁甲设计这食谱起来，我就要立正，来接受您这赠礼。谢谢，大家鼓励。咱来拄仔迄简单的吼，讲伊用摕去开店对吧？啊，咱用这食谱摕去开店，咱咧离婚兑换分啦。系啊。甲因满意电视台兑换分。好，你爱under table 再当。under table。谢谢。我就给你收起来哦，赞，真正再用心了。恭喜大家顺利完成任务。刷落来又阁是任务结束的评分。这摆委托案有2方面的评分，一个是教大家做菜上果，伊有1半的分数，另外1半的分数就是区长。啊，上果的分数已经出来啊，大家当看一下。刷落来的另外15分就交予区长，看区长要互恁几分咯。所以上果5分，啊区长5分。哦，来，上果已经拍好。叶分手啊！上果已经拍好啊，晓。好。来，脚往后伸，好，来，好，来看卖啊。上果就是甲咱设计这创意料理的总破师。总破师。伊甲阮拍几分？来，感谢。好，无问题。对起来就好。来，感谢。好，来看卖啊！上果就是甲咱设计这创意料理的总破师。伊甲阮拍几分？几分？5分。耶！好，啊，刷落来就请区长来拍分。区长哦，阮即摆民主社会拢民意为重。今仔日连表演咱有满意无？来。你先打2分，啊，看因要加码无？对，后壁会搁愈来愈嗨啦吼，来。2分吼。即摆先2分啦。啊，即摆安尼7分啦。对。我几届是不是？咱要搁甲因追加无？来，搁一届来。有恁安尼迄落，因家无拍扑啊！大家真正非常用心，所以这个分数哦，5分佫无够。这我想讲，我再搁画一个咧。多谢区长，谢谢你们，我对阮的表现是120分的满意啊！阮这个 team 就是足完整的安尼，我感觉。出偌紧出到即届，我感觉讲阮的速度啊，对商品的了解啊，阮的 idea 都是愈长愈紧。我感觉讲阮达的公司以后应该会接足侪 case 的。较少人知影的产业，也是爱有人来做这款代志。我希望讲以后有机会，搁较侪人来做这项代志。台湾这的特殊的文化。会当留落来，而且是甲伊发扬光大呢。阮达，阮使命必达，达。
摆唔若成功将这项有特色、阁有营养的麻芛，做少年人嘛介意的创意料理，国家以早充满人情味的回忆，透过麻芛阿嬷的消暑商品，找回来大家记忆。啊，南屯里面的表情看起来拢非常的满意，温达达一摆做得真好，哈哈哈哈。